不好，这回冲你来的。皮带打滑，没啥纹路了。老妹儿啊，我拿那255皮带，黑的。来，等等的。下一步咱干点啥？那有我这样男朋友，你几点回家？10块。这俩一个人的，不通电，先换块电池，那就开关的毛病了。谁呀？哎，谁说话？哎，这开关连量都不用量，绝对是他毛病，输了跺脚。赢了做粉丝的。看看是剁你的还是剁我的啊？来吧，姐妹，10块。波加迪。没反应，我这个没反应啊！我操，跳啥呀？量一下子吧。哎呀，他这就是他自己换的线的事儿啊，把线给接错了啊！不是这个拿回来时候没反应啊，我家司机给拆开了，完给重接一下线，让他线接反了，我家司机给动了，咱家司机接反了。试试吧。多少钱？5块钱。好，没事。哎，好嘞，哎，慢点啊。再一个换胎刷，好像应该是胎刷，俩都是啊。不是这个换一个。没事，换个胎刷呗，来都来了是吧？想换就换，真没啥东西了。那吃吧吃吧，这好像没啥玩意儿了。哎，好嘞，完事儿一个。再看看这个，这感觉没啥事儿，这也换呢？换，这都哪来的？好嘞，10块钱。好嘞，哎，慢点啊。哎，来，这转个过来。哎呀，这咋的就不转是吧？电路还是开关的，电机我估计不对。大哥，你这估计的，你这机器没毛病吧？哪儿都没坏呀，这样真估计。这玩意儿不是靠猜的，这玩意儿得拿表量。线不行了。这股木头味儿。好嘞，那多少钱？限15块钱。来，开门，慢走啊。哎，好了。